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S3。众所周知，最近呢，中国女篮的一队呢正在国外参加拉练，接下来将会参加世界杯。与此同时，我们看到呢 U18 的中国女篮年轻队伍呢也在近期参加了亚锦赛，而且从目前的一个比赛成绩来看，我们可以了解到呢真的是非常提气，取得了很好的成绩。在此前遭遇两连败之后呢，我们终于在四分之一决赛当中呢强势打败了韩国这个对手，挺进半决赛。所以接下来呢，想和大家来具体分享一下这一次我们获胜之后呢，中国女篮又收获了哪一些好消息，以及接下来我们争夺冠军的一个把握到底有多少。在视频开始前，辛苦大家长按底下的关注和点赞按钮，让更多关注中国女篮的球迷看到这段视频，谢谢大家。大家知道，在此前的小组赛当中啊，中国女篮这一支年轻的球员呢，真的是出师不利，先后啊分别输给了中国台北队以及日本女篮，对于我们的打击是非常大。那么包括在外界呢，也确实充斥着一些质疑声，认为他们呢拖了我们整个中国篮球的后腿。没有想到后来小组出现之后呢，我们这一支年轻的队伍在面对韩国队去争夺半决赛的席位的时候呢，他们还是非常的争气。整场比赛相比较此前的小组赛有了很大的改观，虽然说还是出现一些问题，但总体而言大家非常的拼命，就憋着一口气呢想要证明自己。所以最终我们也看到了这帮年轻的球员没有让大家失望，以17分大比分的优势，最终呢70-53呢大胜韩国队，取得了这一次半决赛的门票。那么目前按照赛程的安排呢，接下来我们在半决赛将要面对日本呢，来争夺这个总决赛的一个席位。所以对于我们而言呢，这一次真的是取得了一个长足的进步。接下来对于我们中国女篮而言呢，后续半决赛面对日本队呢，不仅是一场生死大战，其实也是一场复仇之战。在此前小组赛我们惨败输给了对方，所以接下来我们也非常期待中国女篮能够在半决赛横扫日本队，争取进入决赛去争夺冠军。当然从目前来看呢，对于中国女篮而言，在获得这场比赛胜利之后可以说是好消息不断。在横扫了韩国女篮之后呢，目前呢根据国际篮联官宣的一个最新结果，我们可以了解到呢，接下来呀，因为这一次的成绩非常的优秀呢，我们中国女篮这支年轻的队伍呢还会进入2023年 U19 的一个世界性大赛的一个名额。所以对于我们而言呢，这一次的一个成功确确实实是非常提气的。一方面呢让我们扫清了此前失败的阴霾，那么另外一方面也为我们中国这支年轻的队伍呢获得了明年世界大赛的一个门票名额，对我们而言确实是非常开心的事情。所以对于中国女篮而言呢，这一次真的是喜上加喜，获得好的成绩之后呢，一系列好的事情真的是随之而来，对于大家而言都是一个重大的鼓舞。当然回顾这场比赛，中国女篮之所以说能够获得这么好的成绩，以及接下来这么多的一些大礼呢，在这其中除了说这些年轻球员包括主帅的付出有关系之外，还和我们姚明主席的一个整体的发话有很大的关系。目前根据天天体育的报道，他们提到呢，在这场比赛开始前，其实姚明已经下达了个命令，有8个字，就是说呢必胜韩国，没有退路。意思就是说呢，中国女篮在此前小组赛输得这么糟糕，那么姚明这边也认为我们接下来面对韩国女篮没有退路呢，必须要打败对方获得更多的胜利。所以啊，最终的话我们也看到了，在姚明主席的关注以及关心之下呢，我们中国女篮这帮年轻的队员受到鼓舞，最终确实也是发挥神勇，没有辜负篮协以及一众球迷的支持和期待。所以可以说这一次啊，姚明呢可以说这番鼓励的话也是立了大功，也要感谢他。接下来呢，也期待中国女篮这帮年轻的队伍呢好好休息一下，后续呢做好备战，进入半决赛，争取获得更好成绩。好了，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继续开心聊球，拜拜。